好啦，在游戏开始之前呢，我要稍微跟各位观众们宣导一下啊，创造模式怎么打开啊？这个其实非常的简单啊，如果看得懂中文的人应该都知道怎么打开吧？呵呵，我现在教你们。首先呢，第二个创建主机这个进来之后呢，你会看到这边有个单机模式有没有？这边有个创造模式有没有？哎呀，你点进去之后呢，你会发现哎、啊，可以选之前的人物哎、欸，所以说呢，创造模式就是这样子开的，好不好？所以说不要问我说创造模式怎么开了。啊，这个自己去摸索啊，这个途径其实不难啊，大家呢多多去探索，其实可以避免很多不必要的问题，好不好？就这样子，呵呵。Hello， 各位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方舟方块世界，我是老头奥特曼，欢迎回来，欢迎回来。今天呢，我们这个行程呢，我们这个游戏内容哈，应该会非常的简单啊，就是我们要直接去找我们的水中生物啦。那今天这一集没有意外，就是要来抓我们的巨齿鲨。我们再顺便看看可不可以去抓一些海中生物吧。啊，那个其实海中的生物种类应该没有像陆地上这么多啊。啊，一直以来方舟生存进化好像都是这个样子。啊，我是觉得这一点是蛮可惜的。啊，那个这个游戏呢好像都比较注重于陆地上的生物、啊、水中生物的开发好像比较少欸。结果没想到移到了这个方块世界里头还是一样。水中生物就超多那几个，方舟生存进化好像是有去稍微顾虑到一些海中的一些建筑哦，像是就是可以让那个建筑物在这个海中有一个真空的一个功能，就是说可以把房子盖完之后呢，然后把这个水给抽离，然后就变成是说水下的一个房子，水下空间这样子。但是呢，我觉得后来好像是后继无力吧，也没有继续开发新的海中道具了，所以说我觉得有点可惜。啊，方舟方块会不会也会一模一样呢？这我就不清楚了，好不好？好吧，那我们接下来呢，非要不多说哈，咱们呢准备要去抓一下我们的巨齿鲨。那我们现在身上所准备的这些装备应该都 OK 了吧？啊，我们带这个麻醉剑啊、睡眠剑以及我们的这个狙击步枪。我们会带狙击步枪的原因是因为呢，以防万一敌人太多了。我们可以用这种狙击枪把他们打爆哦，因为狙击枪单下伤害本身就很高，那又可以就是在陆地上射击水面的生物，然后再就是配我们的长管步枪麻醉镖。好、哦，我们这些装备足够了之后呢，非常的 OK， 没问题，马上来抓。好、哦，不过我想要先做一下巨齿鲨的安内，先做一下好了。啊，对了，还有观众们就是有问我说可不可以抓巨蜥哦。也不是说不能抓巨蜥啦，只是巨蜥抓了之后真的也没人干嘛、啊、就是一样是摆放 play， 你知道吗？放置 play， 什么叫放置 play？ 就放在那里像其他动物一样，而且我觉得它没有抓的价值。你又不是 PVP 伺服器要攻城或干嘛的，其实抓它没什么实质效益呢，就只是多一个建筑物、欸、不是多一个生物放在这里而已啊。而且它比较麻烦的是要用喂食驯服啊，你们想看我也是没话可说啦，但是我觉得就不需要啊，真的，它的效果其实是用在于多人连线的时候效果才比较大，啊，我觉得就没有要抓的必要了。然后也有看到有观众留言说，老头，你可不可以就是因为他上次有看到那个叫什么，啊，就是有说什么，老头你那个。你那个福分进不来啊，你可以挖一下那个旁边的那个洞，哦，让福分绕进来。可是重点是，就算旁边的洞挖了，让福分绕进来，那个隧道，它的那个隧道的那个宽度还是一样窄啊，一样意思啊。难不成你的意思是说，叫我要在这个，在这个水道的旁边再挖一个更宽的吗？饶了我吧，大哥，不要，很累啊，啊，不然你来帮我好了，我是很乐意的啦，好不好？哦，你不要再叫我在这个隧道旁边再挖一个大隧道哈，我绝对会疯掉啊！一个人，你自己看这边所有的事情都是我一个人完成的啊，很累耶，我没有帮手啊，还是我们现在来陈真一下帮手啊？但是没有薪水啊，先跟你们讲啊，就这么简单，没有钱，但是还是没有钱。对啊，这种事情不会有人要干吧，对不对？对啊，而且哪天我又不玩方舟生存了，或者是说我又不玩方舟方块世界了，对不对啊？那些人会不会很不爽啊？我为老头做牛做马，居然就这样说不玩就不玩，我好生气气。会不会这样子？搞不好会哦，有可能哦。
我觉得我们到深海，到前面那个沙滩上好了。啊，我们上次说这个沙滩可以挖到很多玻璃嘛，对不对？烧成玻璃啊。啊，我们在这个地方啊，然后穿上我们的蛙扑，嘿，这样就可以在水中游快一点了。好，那这个就让他这边发呆吧。哦，而且这个游戏目前还有个 bug 啊，这个 bug 就是说，你只要一登出再进来之后呢，你身上装备的东西会失去效用。哦，所以说啊，要再重复穿上，它的效果才会开启。不然的话，你明明已经穿潜水装，在水中重登再进来，你会发现你的氧气在扣，啊，是一件很鸟的事情，好不好？啊，我看到一只巨齿鲨远远的在那个地方，哇哇！哇哇 ！Oh my god! Oh my god! What happened? 那个就是属于码头鱼尾兽吗？可是我今天没有要抓你哎，可以下次吗？哇，刚才这样撸到我，还有点吓一跳啊！啊，那不汤哦，大哥。而且我现在没有带魔法剑士吧？对啊。我靠，这么大只哦！哈哈哈！只好先把你解决掉了。嗯。行嘞，跑嘞，来来来来，别走别走，哇，居然这么大一只哎哎，这个大爆炸是怎么回事？哇，一堆鱼冲过去吃啊！哎、欸，那是我的，你们这些小王八蛋，干什么东西？妈的嘞，是我的肉啊！那居然是魔法核心，哎呀，哦，那灯笼鱼在那边啊，不管，我们先抓巨齿鲨，我们看那边有一只有没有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砍一下往生。Hello，Hello， 你好吗？真心感谢，珍重再见，期待再相逢。我快跑！好，杨妹，杨麦，杨麦。呜，这个小坏蛋，去死吧你！我就不小心晕不了你。再躲啊，再躲啊！大概三四发左右吧。嗯。哎，没中没中 ！Oh yeah！ 哇，这个抗性那么强啊！怎么抗性那么强？哎，感觉要运一只巨齿鲨没有那么容易的感觉哦。啊，他打不到我，好爽啊！我们有这只巨齿鲨之后呢，就可以在海中自由奔放了，你知道吗？不用去顾虑这么多了。因为在海中，巨齿鲨应该算是海中生物的另外一种迅猛龙的那种概念吧。但是我觉得应该没有亚鱼霸王龙，我就这么认为，好不好？那就让它慢慢的晕，它的晕眩只会被扣很快啊，好像也还好的样子哎、欸。然后我看到前面这边有一个地底洞穴，哇哦，哇哦，这么酷啊！哎，这还真酷哎、欸。哎，原来钢镐可以敲这个、哦，哎呦，不错哦！哇，看这边，哇，死可以呢，死巴拉西啊！别有洞天水帘洞，这就是咱们的水帘洞。好，这边周遭应该没有其他生物吧？哎，前面那个是遗迹吗？莫非前面那是海底遗迹？哎。我们从来没有去过海底遗迹耶，我好好奇哦。我可以去一下吗？应该是不会怎样吧。我想看一下。哇哇，海底遗迹耶！这边没有其他生物吧？我告诉你，我有传说之刃哦，你不要弄我。哇，这边海底遗迹这么大哦，不止一个哎，这可以敲掉吗？这什么材质来着？海底遗迹砖。哎，这个我真的有试验过。用钢镐大概敲个十分钟才会敲爆，而且不会拿到任何东西。哦，这个我已经试验过，遗迹类的东西啊，哦，用钢镐是敲得掉的。哎、欸，会不会我游到后面之后，我的巨齿鲨被人家咬死啊？其实我蛮担心的、欸，在那边晕嘛，对不对？应该是不会有白痴跑去咬巨齿鲨吧？啊，算了算了算了，不管了不管了，先下来看看再说。我们要怎么上去这里啊？嗯？嗯，没有路啊，路在哪里？路口呢？哦，
入口在哪里啊？干，我真的超怕什么东西突然跑过来，你知道吗？我会怕、啊。嗯，没东西啊。好、啊，这个入口吗？貌似是啊 ！Oh my god! Oh my gosh! Oh my god! Oh my god! Oh my crap! Oh my cup! What？ 吓死人了！这是什么？扫不到，水晶方块，带回家。战利品，战利品，带回家。虽然不知道可以干嘛。啊，这边就这样子哦。啊，还有，来呀、啊！呜，还好我攻击高。还好我攻击高，干什么东西？干什么东西？哇，传说刀呢？开玩笑！哎、欸，我没有什么体力了，完了，忘记带体力药水了。不要，不要！我觉得我先开，哎、欸，什么东西？哇，哇！我被叼住了，我要离开这里了，太危险了。我被蜘蛛网线绊住，我没体力了啦。我觉得我要先离开这里，太危险了。我们有机会再来这边探索好了。我们先到上面。我靠，这边还有一只。大哥别，大哥别，别，我没体力了。回头，回头。哇，我还没体力了，死定了。就是这里，就是这里。不行啊！哎、欸，我们巨齿鲨那个在哪里？我、哦、看到了。完了，我累了，我要飘航了。我觉得我应该要带那个什么药水来着的哈，就是那个活力药水啊、哦，我没有带，尴尬了。看那边有一只巨齿鲨，看我不想死啊！哎、欸，不要啊！哇，这里什么鲨鱼变那么多？死定了！快点，快点，快快，我快上来了！让我上去啊！得救了，得救了 ！Oh my god， 补血！啊，我们带了战利品，水晶方块，就只带了水晶方块而已，什么都没带。啊，好笑了，好笑了！要死我！应该差不多了吧，我觉得刚刚下去看，然后吃大腿肉加一大块，加超多的，啊，我觉得应该差不多了，啊，胜券在握了，我们再看一下吧，啊，刚靠近就抓到了 ，Yeah boy， 来吧，我们直接上岸给他 ，Nice， 呜。好像就除了咬而已，没其他功能嘞、欸。鲨鱼咬鲨鱼，啊，血量1888，哼，好笑、啊。因为你是手机费率1888吗？干，我觉得我早死。哎哎哎哎，大大，这个伤害不给力啊，我觉得不太妥啊。啊，不能这样子啊，母汤啊。算了，我亲自下海，弄死你。还是传说剑攻击比较高啊！干什么东西？来呀、啊，来呀、啊，来呀、啊，来！有我快吗？有我快吗？有我快吗？完了，我要死了！我的鲨鱼加油，打啦！咬死他 ！None！ 哦，我的鲨鱼超强！哎，不要吸引到福分 ！Oh my god！ 快点，快点，回头是岸，回头是岸！应该立即把它变方块才是啊！我觉得这现在稍微有点小尴尬。哇，这个别来啊！哎呀、啊，我们的那只在那上面，完了，这只要死了。哎、欸，不是吧？不要啊！看这么会追，看生气咯，看谁叫你这边弄死他？干什么东西？走开！白痴灯笼鱼，活该啦！完了，我这只不血不血，周围全部都是敌人，那边乱呢，烦死人了。
先帮他吹一下被动好了，被动应该是这个。好，我来保护你。看一下可以先变方块，不行，还要等四分钟，因为刚刚受到了战斗模式的影响，真的是该死哎、欸！这样我怎么回去啊？我看一下，我离我们原本的路，其实还蛮近的哎、欸。如果我们这样子用游的回去 ，OK 吗？对啊，我们石像鬼都先放置 play。好，算了，我们想办法游回去好了。刚还追，追什么东西？我们的家的那个门在哪里啊？我们游错边，看这里不能看地图啊，尴尬了。遗迹，我记得我们的那个路口在遗迹附近，对不对？哦，看到了，哇，这么快就没体力了，太好笑了吧？哎呀，咬死你啊！这些鱼龙不要来瞎搅和，好不好？好，没有体力了，我们要怎么回复？哦，有回复了，刚好我鲨鱼头配鲨鱼的身体，我根本就是鲨鱼大队吧。鲨鱼之王就是我。好了，我们好看到这个，这是我之前盖的，露出来了，进去吗？我突然觉得活着有什么意义啊？连这个都会卡住，太小了，应该用巨兽门才对。为什么下不去？我也是把所以做那么大只干嘛、啊？怎么办？真的只能让小生物游进去呢？这个没意外，真的要弄个巨兽门啦、啊！我之前其实最早的方案是想要弄巨兽门啦、啊，但是巨兽门实在是太大了，巨兽门真的是太大了，大到我真的是无法负荷这个工作量啊！好吧，啊，所以说呢，以后各位如果要做类似跟我一样的东西啊，麻烦你开大一点的洞。啊，我是说真的，洞开大一点，就无后顾之忧了。太小了，可是你要知道、哦，如果你盖很宽又很大的话，这周围基本上是看不清楚的，啊，会更可惜一点。其实呢，真正如果要改变的话啦，那个门要给它拔掉，我里面的门也要把它拔掉，不然进不去。然后呢，盖个巨兽门。然后我如果真的要做，我不会把它盖到跟巨兽门一样的宽度跟高度，不然真的我会崩溃。大概就是把这个地方加宽吧，然后先把门拔掉，两侧加宽，巨齿鲨才能进来啊！是不卡住了吗？还有一分半啊！我的天啊！算了，我不管了，今天就到这边结束了，好不好？那么今天到这里结束啦。啊，如果说那个以后呢有机会了，或是心血来潮，啊，又或者是说我开一个建筑直播台啊，那个再慢慢把这加宽吧，好不好？那如果喜欢我的片呢，左下角个订阅，右下角个喜欢快下方留言。我是老头，我们下一集方舟方块世界再见面了，拜拜。